我不了解鸟群，但我知道人性。冬日的鄱阳湖湿地本该是落霞与候鸟齐飞的景色，但是一场无声的杀害，让昔日的鄱阳湖再也没有了生机。多种珍稀候鸟成片躺在了混着剧毒的稻谷旁，随处可见的候鸟尸体让人看了为之心寒。好重啊，这一只有10来斤啊！看看这个脚爪，就发现一只。应该是白头和一起啊！这不是意外，而是蓄意谋杀。更让人气愤的是，这些被毒杀的鸟类也许会流入市场，送进餐馆，对人类造成2次伤害。而在罪恶的另一面，有一群正义又勇敢的志愿者在与他们对抗。他们在寒冬徒步树里，标记每一处毒饵投放点，从毒杀宠物到毒杀保护动物。我们需要的是正规的管理，而不是一再的纵容。别让候鸟的冬日归途变成永无归期的绝路。保护它们从来都不是一个人的事啊！